提起到根本上师，自尊文殊师利，以神妙吉祥菩萨，开启众生智慧。所以布施的时候，不是说布施的那个要记得我的恩德，不是这样子，这个是众生心态。布施的时候是感恩那个人，让你有机会来做布施。生气的时候，如果还有点理气的时候，赶快记得，不要再想下去。生气的时候感恩那个人。马上你有机会修忍辱，赶快回心转意。不要任何回馈。你修忍辱本来就是成就自己的功德，来度更多的众生，不是说要他感恩，因为我忍下来了，所以你才没有被杀，你才没有被打。那个就是回馈心态。你要感恩我，要不是我修忍辱，你早就被我 K 死了。然后布施的时候，一种回馈心态，要不是我当初布施你，你今天可以怎么样就怎么样吗？这个就回馈心态，就是一般众生心态。所以你有这种心态的时候，表示你的心境都是在那个众生的境界里面，你始终是一个凡夫俗子，你始终没有进入菩萨道。虽然你从上这边听到几个修行的法诀，但是你在学院当中没有真正融入你的心灵里面，把它融合为体。你的心是不平等的，所以你的心不是平常心，不平等心就不是平常心。什么叫平常心？口渴喝水，肚子饿吃饭，很平常，不会有任何回馈心态，叫平常心。度众生的时候也是一样平常心，把它当作是你本来应该要做的事情，你本来就应该要做的。就像警察，很多人民的保姆警察，守护人民的时候是他应该做的，我们不会觉得他有什么恩德。一般的人，因为我们是大家都去缴税，他是拿我们国家的税金，他本来他的义务就是应该要保护我们，所以我们就像这个警察一样，当你在保护人民的时候，不要希望人民对你有什么回馈，这是你本来应该尽的义务。有没有平常心？来看看你自己心平不平等就知道了。心不平等，你的菩提心绝对还没有发出来。那你自认为自己没有菩提心的话，那也不错，至少还有想要修炼的心，但是也意味着说你还没有修成功，你的菩提心还没有真正发出来，还没有发出来。你的心其实是凡夫俗子的心，不是菩萨的心。菩提心是菩萨的心，而不是众生的那颗心。那我们心能够转念的话，能够从凡夫俗子超脱三界，变成圣人菩萨了。所以记得修行行善的时候，要回归心。第二个不要小心眼，不要小心眼。大家在大众面前被人家骂了几句，或者当着大众面前你被人家轰出去，甚至被轰出去，这些会让你觉得很难堪，脸拉不下来。这个的时候就是小心眼了。
的心理也是小心眼，然后一想到就生气也是小心眼。一个凡夫的宰相啊，都能够忍下来了，更何况是修行的菩萨呢？宰相肚里能撑船。怎么讲宰相？啊，宰相是凡夫，他都能够忍下来了。何况是修菩提心的行者，不要小心眼，气度大一点。这个人不管是怎样把你轰出去也好，当众骂你也好，打你一个耳光也好，赏一个耳光也好，不给你面子也好，你的目标是什么呢？你的目标是为了成就无上的佛道，避免影响到你目标啊。他骂你的时候，刚好可以修忍辱，刚好成就你无上功德，对你的修行并没有影响啊。那你去气恨他，然后为自己叫屈的时候，这就小心眼了。就要感恩一切众生，任何感恩他，感恩他让你有机会帮忙他，让你有机会付出，感恩他让你有机会修忍辱，感恩他让你能够练习心冷静下来，这怎样都是感恩他。所以自己的生活好跟不好，要看自己的想法、自己的角度。你遇到事情的时候，先往好的角度去问自己：这个人骂我了，有影响到我修道吗？还是成就我的修道？成就我修道，然后反而感恩他，让我能够因为小小的挫折，脱离很大的苦难。那个小时候啊，每次月考的时候啊，月考之前我就开始念那白衣神咒。听说观世音菩萨闻苦救难，大慈大悲，就赶快一直念，希望明天那样考试可以考好一点。所以我还记得只念几句，人离难，难离生，一切灾殃化为尘，有没有？当你被人家骂几句，被人家轰出去，人家不给你面子的时候，你要感恩他。哎呀，这时候就人离难，难离生，一切灾殃化为尘，然后很多的一些很不好的一些灾难，就这样子过去了，骂一骂就过去了。而且骂你的时候，对你毫发无损啊，对不对？人家没有打你啊，人家骂你的时候至少没有打，人家打你的时候至少没有杀你啊。你让他杀你，至少没有影响到你的慧命啊。你没有，反而是帮助你赶快往生极乐世界去了。一切都要感恩他。所以有人说佛教是很悲观的，现在有的人不了解佛教，都说佛教很悲观，想不开才会去修行，对啊。听到这个去修行的时候，觉得哎呀好可怜哦，怎么那么可怜，好像家死了一个人的感觉。然后真正进入佛法里面的时候，觉得佛法是乐观的，在怎样苦恼当中，还是能够保持乐观的心，乐观其成。乐观什么成就呢？乐观自己，哎呀，在这么的顺境逆境当中，都能够成就道业，成就智慧。所以佛菩萨不会想不开，小心眼才会想不开。所以不要小心眼。所以当你一个自己的环境不要的时候，就记得不要小心眼；要的时候不要回馈，记得你不要回馈。你在做事情都是你本来就应该要做的，你不要觉得说你在帮助谁了，我在帮助谁。这本来不是我应该要做的，我在帮忙你耶。这样子啊，这种心呢就不平等的，众生的心。
三界轮回的心，三界六道轮回的一颗心，凡夫所指的心，不是菩萨的菩提心。不要小心眼，让自己度量大一点。当你真的还是想不开的时候，记得放空。这个地球啊，最后还是会化成尘埃。地球有一天还是会不见，那过去的一切的融入，全部呢都变成尘土。所以，唯一是你的心的执着在那里，然后这个烦恼让你不断的造业。所以佛菩萨没有什么屈辱啊，没有什么怨恨啊，没有。任何状况当中，还是会觉得感恩的。以此功德愿众生，圆满不畏恶之良，福德智慧所生起，各种微妙愿获得，长寿百岁得见百尊佛，长寿无病安乐皆圆满，无上大圣决定处理中，愿此祥瑞令尽皆吉祥，一起到根本上师。